10部分，那10部分的话呢，题目大概有几个比较重要的部分哈，那我们大家来看一下。那这一题的话有个说明啊，它其实就是要利用最重要的功能，就是所谓的那个自定放映，然后还有所谓的章节做分类，这个的话在那个PowerPoint 里面算是比较进阶的动作。另外还有所谓的超连结，可以让那个就是顺序哈，你可以由主讲者按照实际的现场需求。去动态的这个按照那个顺序去做切换哦，也就是说不一定要从第一章播到最后一章。那像这一题的话，里面有所谓的蝴蝶的分类哈，另外还有个保育类的这个蝴蝶，那它分别在3到8跟9到13，那它需要新增章节，要怎么新增章节哈？第一个的话开启这个，然后。我是建议哈，如果你要新增章节的话，它在这个地方新增章节功能在这里。但是我建议哈，如果你新增章节的话，你可以先把这个投影片的模式哈，由标准模式改为所谓的浏览投影片浏览模式。再来的话呢，可以放大缩小，哦有没有放大缩小？那4章再往下还可以5章有没有？这样可以看，哎这样一目了然。比如说全部看到的话，那你可以。把这个推面缩小，那我针对3到8做一个章节的话，你先选择3，章节部分可以新增章节，你会发现它往下放了，这两个一个章节，这几个一个章啊，那这个章节名称的话，我可以取一个名称，你可以点这边一下，按右键之后的话重新命名，名称的话呢，可以取名叫什么？我这边有，叫蝴蝶的类别，重新命名，哎。那另外的话呢，9到13，所以9点一下，新增一个章节。那这边有个章节，点一下，按右键哦，重新命名。名称的话呢，把它改成什么？哎，保育类动物，啊不，保育蝴蝶，好，OK，好，重新命名。好，那你会发现这样的话呢，哎，就一目了然了。那再来的话，你做完之后可以切换回来，切换回来就标准模式，哎，又回来了。好，那接下来的话呢，你会发现其实这个有关那个。蝴蝶相关的介绍，那你会发现就一个章节，OK，预设章节，好，等第一个完成，第二的话要做什么呢？制定放映，他说什么？要制定一个放映名称哦，这个蝴蝶类别，就刚刚其实就是这个章节，要制定一个名称，一样的名称哈，那可是投影片呢要3到8，另外一个叫9到13，那怎么做？首先第一个一样。制定放映在哪里？第一个，这个可能一般人比较少用啊，不过这个还蛮好用，尤其是你要做一个有互动性的简报，这个是还蛮重要。那请各位切换到哪里呢？切换到投影片放映，里面你可以找到什么呢？制定投影片放映这个功能。那里面的话呢，哈，点击它之后的话，它会跳出一个制定这个放映的一个这个选项。那其中的话呢，有一个新增功能。那我假设哦，我要三，所以你3到8，你就把3到8的投影片选择之后新增，在上面呢给它一个名称。那这个名称的话呢，也许我们叫那个什么，叫蝴蝶类别。OK，好，按确定。新增第二个的话呢，哈，那名称的话，第二个是保育类的蝴蝶，那我们可以什么，一样给它名称，然后呢，分别把那个9到13选起来。把它新增，OK，然后按个确定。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就有两个制定放映的这个清单哈，OK，那按啊将来放映的话，你可以按照这一个或这一个去做放映，好，我们先把它关闭。那这样的话就完成了第二个动作了。第三个动作的话呢，哈，它再来就要做动画了，也就是说，我希望能够让什么，让这个蝴蝶呢。能够有翅膀在动的效果，它现在不会动嘛？那怎么样让它可以变，会动的那个翅膀会动的效果？那这边的话呢，它有提供一些功能的需求，一个是什么？可以做动画哦，做水平方向的缩放，因为我要让蝴蝶去有翅膀移动啊，所以其实可以利用所谓的那个水平缩放的效果哈。那其他我想先请各位先完成1到2，待会我们来看一下啊。如何编辑那个就是蝴蝶会动的那个翅膀的效果哈？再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啊，变更那个动画变成水平，其实你会发现它这个动画本身好像就已经有了，有没有？只是说它是两者。
感觉好像这个比较不像是蝴蝶在翅膀在啊、哦、在动的样子，所以他要我们做什么呢？请你把动画里面哈、哦、改成一样是放大缩小，但是效果选项的话改成水平的。OK， 本来是两者嘛哈、哦，两者刚刚是这样，感觉好像忽大忽小。那、啊、如果改成水平的话呢？哎，感觉好像好一点。OK 哈、哦，所以这边的话记得哦，把那个。当然哦，它里面的动画看有没有办法让那个翅膀真的感觉好像在那边翩翩飞舞的效果，如果可以的话那当然最好 OK 哦，所以记得把它改成水平，题目里面要求是这样的效果。再来的话呢、哦、接下来我们就完成之后的话，接下来就做超连结。那连结的话说，蝴蝶的一生跳到投影片二，然后呢台湾的蝴蝶类别跳到刚刚制定的，诶，特别重要，制定的那个播放的那个清单里面有一个是蝴蝶类别，那刚刚另外一个，所以怎么做呢？一，选取蝴蝶的一生。二的话呢，你可以从插入超连结，这边插入里面有超连，那不过我的习惯是按右键，因为右键里面也有超连结，你就不用再去找超连结。然后找到第二个投影片，就本这份文件中的第二张投影片在这里，好，按确定。然后底下这个台湾蝴蝶的类别按右键一样超连结。然后找到什么？特别注意哦，找到那个制定放映这里，它多一个功能就是显示返回，看完之后回到哪里呢？回到主页的地方。哎，特别注意哦，这个功能的话，你要有制定的话，这边才会出现哈、哦。然后这底下一样，选取宝月蝴蝶按右键超连结，然后选择什么？就刚刚这个清单哈、哦，然后一样显示并返回。如果播放完的话 ，OK， 按确定，好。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完成了第三个项目了。那第四个项目呢，是变更那个超连结，就是如果有点击过跟没有点击过的结果不同，就是点击没点击是白色文字一，那如果已浏览就点击过了，那就变成呢橙色辐射四 ，OK， 然后把它存一个布景主题叫 BF， 哎，特别重要，那有什么差别？哈、哦，各位可以看一下哦，这个有点过没点过，像这边点一下。哦，那你再把它什么？再把它回到刚刚这里。哎，你会发现哦，点过跟没点过有没有？它原来好像是没有点过是比较深的绿色。那如果点击已经浏览过的话，就是浅一点绿色。那如果我要变更的话，你可以怎么做？一，选取那个什么呢？设计。二的话呢，哈，在布景主题里面啊的隔壁变化，点一下，哎，那个叫色彩，所以找到色彩。色彩里面的话，制定色彩，你会发现呢，最重要的两个功能，超连结，已浏览过的超连结。哎，第一个的话，它题目是要我们变成白色的，所以选白色。已浏览过的话呢，选什么？选它好像是选那个哪一个？选那个是吧？这个橙色辐射四，我看啊，应该是这个橙色，哎对，辐射四没错哈、哦。OK， 那我们就这个改，这个改。那把这个名称它叫 BF， 应该是什么Butterfly 缩写吧 ，BF。OK， 按储存。好，这样的话呢，我们基本上就完成啊。再试一下浏览，你会发现啊，这个是有点过的，这个是没点过的，有没有啊？再点一下，哦，然后它会播嘛，播完之后的话呢，会回到刚刚的这个主页。OK， 那主页的话你会发现哦，这个时候我把它直接回到那个，哦，不过其实应该有一个回主页的那个选项，哦，我刚这个地方其实它没有做这个效果，那把它，哦，你会发现这个点击，换成这个橙色了 ，OK 哈，好，那再来的话呢，基本上我们就完成了第三跟第四，那待会的话呢，剩两个，哦，第五跟第六，那这第五跟第六哈，主要是针对什么？投影片二。投影片三，那有什么地方可以变？投影片二，你会发现，其实这样看起来不漂亮，对不对？其实哦，待会我们可以让它变得非常漂亮。那主要是利用什么？利用它这边题目有提供的叫做所谓 smart art 的一个图形的效果。OK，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